宝马打方向。咯噔咯噔一响，各位宝马装新听到这个声音，是不是觉得能分分钟秒杀？不就是轴承接触面声细异响，或者轴承本身响嘛？但这个车偏偏不一样，这个坑我已经替大家踩过了。接下来分享维修全过程。宝马760，车主反馈底盘松散，轻点刹车有间隙，并且打方向原地咯噔咯噔响。我乍一听没啥难度嘛，这活好搞，有手就行。底盘松散，刹车点头有间隙，是因为胶套老化开裂了。作为300多万的宝马7系车主，压胶套是不可能的了，直接更换下直臂和下把臂总成，这就可以解决底盘松散和刹车有间隙的问题了。打方向咯噔咯噔一响，这一听不就是轴承接触面生锈位移产生异响吗？拆开一看，哦呵，果然生锈了，一切都在掌控中。那这就很简单啦，把生锈的地方把它抛光。把锈迹抛掉，刹车点与轴承的接触面也打磨抛光。打点黄油，这问题基本上可以分分钟秒杀。果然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还是来了。打方向还是咯噔咯噔一响，并且响声当天，故障依旧呢。修过这个故障的人都知道，这声音肯定是不正常的，并且有一大部分人都会跟我一样。觉得是轴承磨损了，造成位移，产生异响，所以接下来就是要更换前轮轴承了。新的轴承已经到了，并且装上去了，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到咯。哦吼，怎么还这么响呢？声音不能说毫无改善，只能说一模一样。修到这一步了，是不是也有点懵逼了？最终我看到这6万多块的方向机陷入了沉思，因为作为宝马最先进的液压主动转向机，它居然敢发出这样的响声，这下真的是阴沟里翻船了。那能怎么办呢？总不能我掏个6万多买个全新原厂的方向机回来吧？最终与尊贵的宝马760车主沟通，把方向机拆出来维修。这条价值6万多的方向机已经修好了，接下来就是装车测试了。激动的人心即将到达，现在打方向终于没那种咯噔咯噔的异响了，现在打个方向都有种劲顺爽的感觉了。我知道在座的各位宝马装修对于这种异响都是分分钟秒杀，而我分享的意义只是希望，如果你刚好也是修到液压带主动转向的方向机，打方向咯噔咯噔异响时，先处理轴承面，把锈迹处理掉，打上黄油，并且按照扭力锁紧螺丝。如果还是响的话，就先不要换轴承，可以考虑维修方向机，特别是老款的7系。